剪映又涨价了啦！剪映现在真的太贵太魔幻了，识别翻译字幕要钱，好看点的转场效果要钱，导出一个影片一不小心又要钱。如果你想用 CapCut， 因为它是针对外语市场，有很多吸引人注意力的特效，例如字幕是一个单词一个单词显示，不适合中文的文化氛围，而且台湾、香港、澳门购买剪映会员还要找别人代付，步骤真的太麻烦了。作为视频创作者，我们是非常尊重知识产权的，也愿意付费充会员，但是屏幕前的大多数的朋友不是每天都在剪辑视频，偶尔剪辑一次就要支付这些费用，价格确实贵得有点离谱。其实阿普我不是在贬低某些软体，或者要抬高某些软体，只有让各大厂家相互竞争，才能让我们消费者获得最大的利益。作为反面案例，就是苹果引以为傲的 Final Cut Pro 剪辑软体。一个就要9000多台币，直到2025年初，准确来说是24年11月份才增添了字幕识别功能，而且只针对英文这一种语言，我觉得真的有点反应迟钝了，想用都不敢用。那有没有其他平地的软体可以给我们选择呢？我当时真的花了很长时间找了很久，我还看了 PR、AE、Final Cut Pro 这些专业软体，但是它们过于复杂，价格也更加贵，不合适。找了一段时间后，还真别说，我找到适合的替代软体，那就是 Filmora 和 Canva。今天这期视频，UP我会从制作爆款视频的5要素这个标准工作流程出发，教大家在做爆款赛道的时候，我们能够在哪些流程上，例如文案、语音、空镜头素材、画面特效等等这些重要环节上，用不同的工具代替剪映，让我的粉丝朋友们能够轻松做博主，自由剪视频。每个爆款视频都有5个要素，分别是选题、内容、脚本、配音、画面以及封面。每个主要素会延伸出2级要素。新粉丝朋友如果想准备开始做博主，对这些没有概念，可以先去看看这期视频，补充一下做社交媒体的标准工作流程。不管你未来是做 YouTube 还是小红书、抖音，做爆款内容的底层逻辑都是一样的。其中4大爆款要素放在任何一个选题赛道里面都必须存在，缺一不可。例如，我拿之前分享的流量非常大的儿童故事赛道选题，我们先从内容、脚本和配音流程说起。文案脚本我们可以用 ChatGPT、DeepSeek 这些免费工具进行故事脚本的创作。如果大家是做英文故事，建议用 ChatGPT， 毕竟 ChatGPT 大模型是用英文材料训练。如果是故事哲学类的，建议用 DeepSeek， 因为中文的哲学更加有深度和文化历史。有了文案以后，我们可以进行配音了。如果你不想用剪映的配音，可以来到 Filmora 或者 Minimax 这些工具里试试，都是非常好的替代方案。打开 Filmora， 点击音频，选择文字转语音，点击开始，把刚刚在 ChatGPT 生成的英文故事脚本复制过来，然后我们选择一个合适的英文声音，点击导出就能得到我们想要的音频文件了。如果文字脚本太长，就分开导出。我们再换一个工具叫 Minimax， 试试中文配音，把在 DeepSeek 那边生成的中文脚本复制过来，点击旁边的声音，挑选一个合适的中文配音，点击生成即可。为什么要先生成音频而不是主画面？因为前面的改动会导致后面所有内容的调整，所以我建议大家要先把文案和配音确定下来，这样能方便大家后期的工作。这个知识点大家要记住，能够帮大家节省大量时间。我们来到下一个环节，在爆款视频5要素里，最让人头疼的就是主画面。主画面我常用这几种方式制作：第一是 AI 生成画面，第二是下载素材资源，第三是自己录制画面。先说第一个 AI 生成画面。如果你是做搞笑娱乐频道或者故事频道，这2个赛道的流量也是非常大的，完全可以借用 AI 生成主画面。像这期爆款视频，我很多画面都是通过 Filmora 生成的，帮我节省了非常多的时间。而且 Filmora 里面还内置了非常多娱乐搞笑影片功能，例如名人逃跑、冲突打架。如果你再借用 DeepSeek 把脚本文案再脑洞大开一些，那 Filmora 确实非常适合作为娱乐搞笑频道的视频剪辑软体。在这个视频里，我有手把手教大家怎么用 Filmora 替代剪映生成搞笑娱乐视频，大家有空可以再去详细学习一下。如果你不想露脸出镜，因为下班后比较累了，例如像阿普我这个频道，可以用虚拟人物 AI 配口型，像我这期视频里展示的这样。用到的工具，在海外的朋友可以用黑证，在中国大陆的朋友可以用极梦 AI， 都可以实现同样的功能。接下来我就演示一下。先说黑证，提前准备好一个虚拟人物图片，点这里制作替身，选第2个通过图片生成人物角色，上传我们准备好的图片，这就完成虚拟人物的定制了。然后点击生成视频，选择第1个，选择横屏，在这里选择人物替身，选择刚才提前准备好的人物角色，点击这里上传准备好的 MP3 音频文件，等待一段时间就能合成新的 AI 视频了。到这个地方点击下载即可。如果是中国大陆的朋友，
可以来到极梦 AI， 点击对口型，把刚刚准备好的图片上传后，选择生动模式或者标准模式就行，也是可以生成对口型的视频，效果都是非常不错的。现在的 AI 工具真的是帮了我们这些下班后想不露脸做社交媒体的人的大忙。第二种方法就是寻找素材资源。我们在做视频的时候会有一些空镜头素材，例如这些，这时候我会用到 Canva， 它的素材非常丰富，在搜索框输入你想要的关键词，就能出现对应的素材。包括我做油管的封面也是用 Canva 做的。同时在 Filmora 这个剪辑软体里，在这个地方也能收集到不少的素材，例如搜索赚钱，它能出现对应的素材；再输入工作，它也能出现对应的素材。如果这些还不能满足你的画面需求，还有这2个是我常用的空镜头素材下载网站，里面有非常多的素材，但要注意这2个是需要付费的，大家量力而行。第3个自己录制画面，如果你想提高效率，不想找这么多素材，可以真人出镜自己拍摄视频，把录制好的视频放入 Filmora 的 AI 剪辑里面，可以智能剪辑成短片，每天能快速产出几百条，可以处理很多录制过程中的口语化词。我就拿这段视频举例子，首先选择好对应的语言，时常我这里选择自动，再选择好看的主题，我们点击生成，就能得到不同的短片。我们可以选择其中一个进去里面编辑修改，在这里可以调整文字模板，点击这里可以强调突出的关键词。如果你觉得脚本台词不满意，可以点击这个地方重新录制和编辑台词。在这个地方还能添加贴纸和特效，可以拖拽进行调整。同时在 Filmora 的工具箱里有非常多的 AI 功能，例如 AI 文字型编辑、删除无声片段、AI 人像去背等等的功能都是很好用的，大家可以探索一下。其实阿普我明白一个道理，一定要有更多的自由，千万不要被一个工具牢牢固定死，要有替代方案，这样才能降低风险。其次任何一个软体都有优点和缺点，如果厂家之间没有了竞争，这款产品就不会迭代更新了，这样未来会慢慢形成垄断，价格就更加贵了。我们作为创作者和消费者，可以结合多种工具一起创作，不要让一个产品一家独大。像 Filmora 我觉得好的一点是可以直接永久买断，这样就不用担心未来会涨价，可以作为一个备选方案。好啦，我是阿普，希望这次分享的经验能帮到大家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